廣末涼子涉攻擊護理師遭法院裁定羈押演藝活動全面暫停。2025年4月10日綜合報導，日本知名女星廣末涼子44歲，因涉嫌於醫院攻擊護理師，經法院裁定羈押，引發社會譁然。此事件不僅牽涉刑事責任，更因廣末過往爭議行為再度浮上台面，重創其演藝生涯。減號事件經過：車禍送醫後情緒失控攻擊醫護。1. 車禍與送醫。廣末涼子於4月7日晚間駕駛車輛行經靜岡縣新東名高速公路時，與一輛大型拖車發生追撞，導致輕傷並被送往島田市立綜合醫療中心治療。據警方調查，車禍現場未檢出酒精反應，但廣末當時情緒焦躁，一度衝向車道。2. 攻擊護理師遭逮捕。8日凌晨，廣末在醫院接受治療期間，因情緒失控對一名37歲女性護理師多次踢踩並抓傷其手臂，導致對方輕傷。警方隨即以現行犯逮捕廣末，並於9日移送檢方。檢方認為其有逃亡或滅證之虞，向法院申請羈押。10日下午靜岡地方法院裁定獲准，羈押期限至4月19日，最長可延至20日。減號調查進展：藥檢陰性但動機待釐清。住所搜查與藥檢結果：警方9日大動作搜查廣末住家，並對其進行藥物檢測，結果呈陰性，未發現違禁藥物。然而，據週刊爆料，廣末事發前曾在休息站擁抱陌生男子並高喊我是廣末，行為異常引發猜測。律師質疑搜查必要性。日本律師紀藤正樹指出，此案雖涉傷害罪，但警方罕見大規模搜查住家，可能與其他潛在案件有關，尚待進一步調查。減號事務所致歉，全面暫停演藝活動。廣末所屬事務所H 於8日發表聲明，證實其涉案並向受害者與公眾致歉，強調廣末因車禍後陷入恐慌才導致失控，宣布即日起無限期暫停所有演藝工作。原定5月舉行的朗讀劇公演亦全數取消。減號爭議燃燒，脫罪黑歷史再掀討論。廣末涼子過去多次因情緒問題引發爭議，包括2001年計程車丟包事件，未帶錢包遭司機丟包，於街頭崩潰；夜店爛醉與記者會失控，六本木夜店狂歡後倒臥街頭，以及極速追殺令記者會無故落淚。2023年不倫離婚風波，與廚神鳥羽周作的婚外情重創形象，此次事件恐令其復出之路更加艱難。減號後續影響，國際行程與公眾形象重挫。廣末原於3月底以大港女神身份受邀來台參加高雄大港開唱，睽違18年登台演出，試圖重振事業。未料翻日後隨即爆發衝突事件，不僅演藝活動停擺，國際形象亦受衝擊。減號案件展望：目前檢方將進一步釐清廣末攻擊行為的動機與精神狀態，若罪名成立，恐面臨刑事處罰與民事賠償。此事件亦引發公眾對藝人心理健康的關注，以及日本社會對醫療暴力問題的討論。資料來源：鏡週刊、東森新聞、虛星文、GQ 台灣等綜合報導。